我们现在做这个战斧猪排，做苹果酱，猪肉本身跟苹果它就是非常搭哦。那最主要就要熬一个好的苹果酱，糖的部分呢要稍微多一点，它的汤汁会比较浓郁一点。这个保护层就会让这个猪排吃起来肉也不会那么很软嫩，然后而且很保水，煎的时间不用太长，对，不然会太干。战斧猪排，香哎，哇！哦，很软吧？嗯，而且很清新酸甜的味道。那是我们的苹果酱在起作用是吗？对，好好吃。只要猪肉跟苹果结合的时候，基本上都非常好吃。我们现在做这个战斧猪排，做苹果酱哦。那猪肉跟苹果是非常搭的，我们在节目当中之前也有曾经做过。哦，那最主要就要熬一个好的苹果酱。那平常我们可能在烹调的时候，我会把在这道菜里面我会加肉桂进去。今天不加肉桂，那今天把果香味给放多一点。所以我们今天准备了苹果醋，哦，那也准备了柠檬，待会让它经过煮完之后，醋的味道留下来，然后苹果的味道留下来，柠檬味道也留下来。哦，那这边是洋葱，我们大概放四分之一颗左右。好，然后苹果，那但是战斧猪排其实它严格出来就是里脊肉，只是它带骨头哦，所以它并没有那么的油腻，但是猪肉本身跟苹果它就是非常搭。那因为苹果本身入菜的机会说真的几乎是甜点居多啦。哦，那这边是苹果跟洋葱，我们切好了之后，来，我把这个柠檬放进来，把柠檬挤进来，大概半颗就好了。哦，因为你也不需要它过酸，它是这个会多一点柠檬的香味进来。然后最主要是我们这边有今天有准备苹果醋，那苹果醋在一般在家里面来说的话，我们可能比较常就是兑水喝啊，或者是比如说可以跟这个气泡水。在一起也很棒，哦，然后倒一点点水给我，有时候会放白酒啦，那但我们今天没有，我们就是放一点水就好，把苹果的味道跟苹果醋味道从头顶到尾，再来，好，然后这边我会准备糖，糖的部分呢要稍微多一点，它的汤汁会比较浓郁一点，但这也是吃起来就比较不会过酸呐，小火慢慢熬，先把它煮滚之后再熬，弄小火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准备来煎猪排。像煎战斧的猪排牛排和煎普通厚度的猪排牛排，它有没有什么一些讲究？我们今天说真的，我们今天的战斧，平常外面市售的战斧，如果说是在餐厅里面的话，厚度大概这是这个的一倍啦。好像。那我们今天买到的战斧猪排是比较小的。那我会建议大家，因为你可以看我从里面拿出来，其实我是泡了一个晚上的盐水。哦，这样的话呢，猪肉本身它可以入味的同时呢，它也可以让肉稍微软化一点。好，哦，那因为这个真的是太小了，不然其实如果说它可以一只战斧猪排差不多是这样，那它煎起来的话，那肉感会更舒服。好，那今天我们一样，不管是厚薄，我们可以用现在目前我们要用的煎的方法。这是在干什么？现在先让它骨，因为骨头的地方。你看哈，我们这么薄，对不对？对，骨头比较厚。你一旦受热之后，骨头的受热会比较少。因为骨头这是固体，比较厚，所以骨头旁边的肉它不容易受热。所以我们会把它切稍微切一点，让它热可以传导。就连骨的地方稍微给它有一点松动的。然后旁边这边是筋的部分，筋给挑断。对，把它弄断，吃起来比较不会到时候吃起来硌牙不舒服。对，然后接下来把它打松。虽然是已经是，泡过盐水的，但是还是把它打松，吃起来会比较舒服，比较软嫩。对，你总不希望说你煎出来的猪排，尤其是这个是里脊的部分，里脊部分没有处理好的话，它很容易硬，让人家觉得硬，然后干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做的第一步，让猪排能够软。先泡，用盐水泡一晚上，一是去腥，二是让它泡软和入味。对，二就是剁开，对，把骨头和连筋的地方给切开，然后再用刀背把它划软一点。对，然后这边这样的话，基本上应该就会软。
但我们这个光是这样还不够，还不够。对，还要怎样？我们再做第二次，让它吃起来口感会软的技法。好，我们这边准备一些面粉，中筋、低筋还是？中筋，中筋，然后蛋。两颗蛋。嗯，这个也是，这也是我在家里面如果在煎猪排，我最喜欢用的技法啦。那所以说，我们现在放油进来，它的油会稍微多一点，把它用完，耶。但是油会稍微多一点，因为油多的话，甚至你在边煎的过程当中，你还可以把油淋进来，因为油进来还会降温。那牛排要高温，猪排它不能太低温，但也不能太高温。哦，那这个的话，平常我们以前的话会，比如说沾面粉、沾蛋，再沾面包粉，对不对？那今天不一样，今天我们是先沾面粉，再沾蛋，然后下去煎。那这样子的话，这个面粉下来的第一步骤，这个。跟最后的蛋，它就会让它形成一个保护层。保护膜。这个保护层就会让这个猪排吃起来很软嫩，然后而且保水。保水是什么？就是里面有水分。对。哦，那这个因为我们的猪排很薄啦，所以煎的时间不用太长，对，不然会太干。然后一样蛋液上来，有的时候我们是先沾蛋再沾粉，有的时候我们一般是先沾粉沾蛋，然后最后再沾面包粉。对，就是我们先进这个面粉再进蛋，和先进蛋再进面粉，它进锅它有什么成色上的差异吗？你看嘛，你现在看，现在外面就是等于像在煎蛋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外面就有一些蛋的那个形状在外面。师傅之前好像也有和我讲过说。煎豆腐或煎鱼怕煎破，就让它裹一点蛋黄，它就不会破，也是一层保护的作用，而且颜色还好看。这个血水从骨头出来的意思代表说它另外一边已经受热。好，有没有？是不是煎出来的形状不一样？好像变大了。不是变大，外面是蛋。对。跟我们之前感觉做的不太一样。对对对。对。是不是因为我们有捶过它，有给它松过筋，所以呢，它这煎出来之后呢，它没有因为受热而紧缩，反而就是还摊很大，它不会小变大，不会紧缩了啦。因为我们一般我们放的粉进来了，对，粉只是保护。待会你吃到你会吓一跳，因为它非常软。怎么判断里面熟没熟呢？因为猪肉还是要吃全熟的。猪肉一定要全熟嘛，所以你看，比如说我们刚刚煎的时候，它是不是有骨头里面冒血出来？对。那待会它不会冒血出来，基本上。那另外一个就是你从肉里面擦一下，你可以先压压看里面的熟度，就硬度是什么程度。哦，那你也可以，比如说你擦一个这样起来，那你去压它，有没有？它就要冒一点水出来。如果出来是红色的血水。它就是没有熟，有下一点粉红色，所以还好。稍微再等一下，然后你看我翻面的时候是不是很大声？对，的原因是为什么？水吗？对，上边它出来冒出来的水接触到油之后，它就会爆裂。等于是它在煎的过程当中，它的水分还是一直冒到外面来。对，刚刚有一个方式。就像牛排一样，你现在先把它拿出来静置一下，稍微静置。对，这个时候它会继续往里面倒热。糖给的越多，它就会越稠，是吗？那个对，原则上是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再做最后一次。最后一次就是要让猪肉保证它全熟。把火温度拉高。香呀。
战出牌。香欸，哇。这些苹果现在都软了。嗯。哦，我没有煮到很透，因为有些人喜欢吃的那个苹果那个口感有点半透明啊，这样。但我喜欢苹果，它现在带点酸的口感，对我来说是我比较喜欢这种口感。其实有时候西餐比中餐，如果真的掌握到了技巧的话，它会比较快一点。嗯，因为像如果是排骨的话，去炖汤要30-40分钟吧。不会啊，你要去炸排骨不也很快？炸，那炸的难度呢，又比煎要来得更复杂一点。没有啦，其实对一般人来说，对厨师做菜来说，炸是比大巫见小巫，比煎还快很多。嗯、对，要加点胡椒吗？没有，因为这里面有啥。你在家做饭会点缀小花吗？花不会，因为如果在家里面点缀小花，有点太假鬼假怪了。哼，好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做的这个战斧猪排佐苹果。你可以试试看，这个猪是非常非常软。谢谢师傅。小嘴哦，可以感受一下那个外面裹的蛋，嗯，然后里面吃到的猪肉的湿润度。好，请用，请用。谢谢。哦。很软吧？嗯，而且很清新酸甜的味道。嗯、那是我们的苹果浆在起作用是吗？对。哇，好好吃哦。嗯。然后那个苹果的口感也跟你之前吃的口感不太一样。嗯，它有一点沙沙软软的。软脆软脆。嗯。好、嗯哦，猪排好吃。那猪排外面的那个蛋皮很迷人。嗯，它把这个苹果浆都吸进去了，就反而就能解腻。感觉都不像鸡肉吃起来，然后的苹果的醋的酸，你看我倒了那么多的醋进去，嗯，算不算应该很酸？没有，它是很悠悠的酸甜，酸甜对。像在煮的时候，醋煮掉了，但苹果的甜味跟苹果造成的，现在目前有的那种微微的酸甜，嗯，就很舒服，对呀、啊，嗯，所以苹果跟猪肉本身的结合，它就是一个非常，非常 match 的结合。嗯，如果说家里有机会，甚至说你不要做那么复杂，你去买肉回来，你在卤肉，你用直接用这个烧的或者什么的时候，对，用苹果跟苹果，然后跟苹果醋一下去卤，你那锅卤肉你会很喜欢。嗯，哦，只要猪肉跟苹果结合的时候，基本上都非常好吃。其实真的很解腻，解腻到我觉得不需要柠檬了。嗯，试试看，嗯。最主要是跟大家聊叫梅干菜蒸肉脯、嗯、这个你吃过吗？微微有点咸甜。在异国他乡能看到自己熟悉的食材是一件非常亲切的事情。对，金兰脆瓜你要拿出来的时候筷子一定要干净，脆瓜它就已经可以把它的味道给拉出来了。但我不会把它压，因为我希望它松一点，松一点，对，半生不熟的咸鸭蛋蒸熟的、嗯、哦，好家里的味道，好吃。然后大家试试看，真的很不错。哦，这也是小白练功，最主要是跟大家聊这个梅干菜。嗯，哦，梅干菜的它很有趣的地方在哪边呢？如果说刚开始在第一次腌的时候叫酸菜，嗯，再来花了时间叫福菜，最后呢叫做梅干菜。所以它其实都是一种菜的，对，不同阶段。那我们去清洗它的时候呢，其实应该怎么样？先泡，哦，泡过之后再做清洗。嗯、好比今天的梅干菜是我们拿到，是我们商城的，是就已经散装的。照理说它是捆一捆，
外面还有很多的盐，让自己来切的那种。对，那个的话就要先把它拿开来放进去，然后泡着，大概泡一个钟头左右，再把它拿起来开始清。你刚开始它还没有完全松的时候，还没有撑开的时候，你清是没有用的，因为它那些什么沙土啦或干嘛还在里面，所以你要先泡软之后再来清洗。怎么挑梅干菜？它整捆来说的话，它的没有异味。菜有时候久了它储存不好会酸掉，再来没有发霉。有的会发霉，那盐跟霉你要确定看清楚，有的是上面是盐，你会以为是霉。那霉是发霉，就看到有点绿绿的，那个白不漂亮。那你抹的时候，你抹上去的时候，绒绒的是吗？你在手上去搓的时候会有点带沙沙的，那个是盐。那霉的话，那就是非常不好了。那今天做的这道菜，其实对我来说是我从小到大我家里常常会吃的一道菜，一样是蒸肉饼，叫梅干菜蒸肉饼，但有个比较特殊的地方，这个。脆瓜，这个是台湾的早餐，很常拿来吃。嗯，我最记得印象很深，但讲起来比较不太卫生。以前我姥姥就我奶奶，她会怎么样？然后你看啊，像你打不开的时候怎么办？这样拍一下，从后面，然后请你转开。哦，它是脆瓜，它是用黄瓜还是什么瓜腌的？这个你吃过吗？嗯，这个一般早上是我们是配稀饭吃的。嗯，那现在比较好了。微微有点咸甜，咸甜。嗯，但是我们今天把脆瓜拿来入菜，是会把它切小一点，会稍微切小一点，因为它整个吃的话，它味道其实有点重。对。好，那这个脆瓜，金兰脆瓜。对，这个脆瓜呢，基本上你要拿进去，你要拿出来的时候，记住一件事情，就是筷子，你的筷子一定要干净的，不然太容易、不能水，不然很容易霉掉。哦，以前在日本念书的时候，有一天在新宿的街头，突然看到有一间店专门在卖台湾的食材，就是像有点像辣椒、辣油笋这样，哇，我也是超爱，我就立刻买了一堆。在异国他乡能看到自己熟悉的食材是一件非常亲切的事情。对，然后呢，我就邀请了同学到我们家吃早餐。然后呢？这是很奇怪的一件事。给人家吃冷稀饭吗？没有，当然不是。对，但日本很妙是日本不吃稀饭。他们粥是不是病了才吃？对，他们觉得吃粥是生病的人才吃，所以我那时候给他们吃的，刚开始叫他来我们家吃早餐，每个人很期待，但看到粥之后都会觉得说，啊，为什么吃这个？这不是生病才吃吗？但是吃过之后，每个人都很爱。可能是文化差异吧。对。因为我为什么说这道菜我们家很常吃，就是我妈妈常做，然后早期呢吃粥的时候，因为我很小，又怕烫。那粥奶奶就会帮我吹，讲起来不太卫生，可是以前不都在被这样带大了，我奶奶就会用牙齿咬一小段一小段，然后放到那个稀饭里面。那这个汤汁拌稀饭很好吃，她就这样喂我。可能情侣之间她也会这样。你呀、啊？我没有对象啊，但是很多会，不是很多会这样，就譬如。你会不会吃我剩下的饭啊？你愿意吃，要表示我们两个比较相对亲密。这个是一种威胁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这是为什么？对啊，这是一种威胁啊。结果那个男生就被男生说，我不要吃你吃过。哦，你不爱我，你爱我你就吃，那就很闷呐、啊。很闷。对啊。以前你被这样逼过？没有，因为我不受逼。都会把它吃光吗？没有，绝对不吃。饭扫光。绝对不吃，绝对不吃。对，太奇怪了。哦，那梅干菜也放一点，把它切碎，因为梅干菜比较偏硬。但梅干菜放到肉里面去是放到猪，因为梅干扣肉很有名吧？嗯，对不对？那也是用五花肉嘛。对，那梅干菜是很容易解腻的一个，而且我跟你说，梅干菜很妙。我们刚刚讲一般是用芥菜，其实说真的，什么菜都可以做成梅干菜。而且梅干菜还可以去做烧饼。哦，烧饼就是梅干菜。你尝试吗？就金华那边啊，缙云就很近啊。真的哦、很好吃。每次到那个菜场，我都会去买，而且还会去买那种人家用那个叫什么真空包装的那种小颗小颗的，把它带回去。它缙云算不是一片吗？不是，它也有那种小的。哦，像蟹壳黄。对对对，小的就是方便你旅行的时候。那个也很过瘾啊。哦。谁能拒绝梅干菜？我之前吃缙云烧饼的原因是什么？是我有一个朋友。他因为工作的原因，他住了上海，住了一个月。他给我点缙云烧饼，他给我点三片哦。那他自己呢？他自己我不知道，他就一片辣的，一片是梅干菜的，一片是有肉的。但我说真的，梅干菜的最好吃。
这边我放一点梅干菜的汁进来，这要洗干净的、哦，你不要脏的汁放进来哦。哦，然后再来就是有趣的是这个我也会放进来，它会有点甜。然后接下来姜，猪肉一定要带点姜哦，那蒜也带一点进来。好，你看这边也是有点水，对不对？那你现在把它拌匀，把它拌匀，拌匀之后呢，你看这些水全部都被肉给吸进去了，所以当蒸的时候，它的肉就有这个味道。好，我们这道菜也是不过油的，但是我们的梅干菜和我们的这个脆瓜，它就已经可以把它的味道给拉出来了。对，那梅干菜的用途很多了，包括包子啊，包子哦。我很喜欢吃梅干菜的那个肉馅包子，包子什么？梅干菜肉，梅干菜肉。哦，那我跟你说，我吃过一个更厉害的。什么？梅干菜的包子在里面包糖，甜的。啊，包什么糖？梅干菜加糖，包在包子馅里面，就是一般的糖啊。它里面就是一块糖吗？没有啦，你蒸完之后它就会变糖水啊，有点像糖浆一样，很烫，对，很好吃。哦，难以想象。我没有，但是我跟你讲，梅干菜加糖非常好吃。我还吃过梅干菜加糖的饺子，煎饺。你知道为什么我吃过吗？因为我做的，对，我就是因为吃的那个我觉得很好吃。来，给我糖，糖，白胡椒，梅干菜加糖下去做非常好吃哎。你给我哦，我以为你要现场吃给我吃。哦，没有啦，还是要煮啊，但我可以现场弄一个给你吃。是不是做梅干菜肉馅里面其实都一般都会放一点糖，放一点糖啦。那要放酱油吗？还需要？我这边不会放酱油，因为梅干菜的汁跟这里面已经有酱油汁在。我们这个如果要是有多的，也可以去做饺子馅。对，对吧？对。然后梅干菜在日本其实他们也做很多腌菜，他们有一个类似像福菜跟介于福菜跟梅干菜的中间，他们叫做高菜。高菜那是拿什么做的？高丽菜，芥菜做的。那个如果去吃拉面的时候，我一定会加，会加非常非常多，它非常好吃哦。那一样，这是我们家的肉饼，家常菜。那我不会把它压，因为我希望它松一点。松一点，对。但是待会它待会蒸出来的那个花瓜，就是我们脆瓜，脆瓜它还是脆的，很特别。那有一个另外一个就是，我们上面会放一颗咸蛋。嗯，对，那个。哎，这是还没有蒸过的咸蛋，就是那这算什么咸蛋呢？这个大概是已经是三天左右。对，这个咸蛋它到底蒸出来的时候，旁边的蛋黄会是白，非常好吃。好，水给我，你帮我加一下。你大火啊，所以你要确定一件事，你不要到时候蒸的时候它的那个水滚，然后滚到里面去，你到时候整个都是肉末。然后还有一个重点是蒸的时候，他很怕一件事情，就是你蒸，对不对？它的蛋白质的水跑到这边来，因为只要水碰到蛋白质，它就滚沸的时候会开始冒泡上来，它就淹，水淹这个蒸肉饼，那你到蒸出来就不能吃，哦，一样，把它拿出来蒸十分钟。好，我现在这边既然有点时间呢。就让你品尝一下梅干菜跟糖，很快哦，我们把糖放进来，然后加热之后来梅干菜进来。哦，直接炒。嗯，我只是让你感受一下了，然后我一点点水进来。好，因为梅干菜很咸啊，糖炒梅干菜，基本上是梅干菜跟它拌一拌就可以了，然后下去蒸嘛。但我们没有时间了，好，拿个小碗。那它其实是把它直接放，就是把白糖、砂糖也可能也没炒过，就直接它放在包子馅里面。直接包进去嘛，就是纯的砂糖，没有热过、没有炒过的砂糖嘛。然后它蒸熟之后，它就会有一点化嘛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对对对对对，那就有点像现在我给你的这种感觉。吹一下啊、哦，好，烫哦，吹一下，
因为糖是糖。啊，可以，可以，好不好吃？还挺好吃的。对啊，你想象一下那个包子，梅干菜已经很软了，已经变软，然后跟糖一样，一咬进去，然后那个糖还会从嘴巴里面噗噗这样出来，对，然后你想象一下那个包子馅的感觉。还蛮好吃的，其实我不喜欢吃甜的包子，像豆沙包我从来都不吃。但梅干菜的包子，但这个好吃的，对对对对对，非常好吃好吃。好，这个我们等一等，好了，我们就可以拿上来哦。桃心蛋，这你自己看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这个不得了，是半生不熟的咸鸭蛋蒸熟的。我跟你说，你把它拌在一起吃，这个你之前所吃过的放的鸡蛋截然不同。然后里面又包括我最喜欢的。花瓜吗？还是什么金瓜？对啊，小嫩瓜，对啊。好不好吃？哦，好家里的味道。好吃，这个真的好吃。那你可以。我还想着说，我们要是吃完了这个汤，还有一点，还有点没有吃完的，我把它捣碎，然后去下面条吃。来，你看，然后这个有没有？你拿一块肉，然后跟一点点的。蛋黄，嗯，又不一样。那你可以知道里面有那个咸菜味，又可以知道什么？我知道那个梅干菜，那还有刚刚那个小瓜的味道。那你看，我里面放了有带点微微一点点酸甜，酸的部分有点梅味，就是梅干菜的汤汁。脆的是甜的部分，就是那个花瓜里面的酱汁，脆的就是花瓜。如何？好吃。这是我。你家也太多好吃的了，而且这小时候带便当多爱。而且这个带便当的话，它应该越蒸会越好吃吧？那个汤，当然，对对当然，是好我家的味道啊。啊，总不会每次我煮完都是你外婆你家的味道。这个就是我们家以后也许会把它尝试。如果我能买到那个小金瓜，小黄瓜，黄瓜，对对，小脆瓜的话，哦，可以的，可以，现在都有在卖，好不好？然后大家试试看，真的很不错。